欢迎收看张秋实说老实话，快船队又赢了。虽然说赢了背靠背的森林狼，并没有什么值得骄傲的，但是不可忽视的是，他已经7连胜了，而且快船的战绩已经排到了西部的并列第3位。而如果考虑到，如果不是快船队在早些时候在他第一场比赛就输给了勇士队，那天如果快船赢了勇士的话，那么快船队的战绩那很可能现在就是联盟第2啊。咱们实事求是的讲，这支快船队它弱吗？这是大家嘴里一直念叨的啊，勇士打的他都是弱队，这个球队一点都不弱。经常看我的视频和直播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，勇士几乎已经被我钦点为这个赛季肯定能够冲出西部的那支球队。而真正谁能够成为勇士在西部最难缠的那个敌人呢？我一直认为就是快船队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快船队它具有多位同时具备尺寸、同时具备移动能力的锋线。只有快船队是除了勇士队之外，在西部唯一的能够拿得出来像勇士队类似的那种防守的球队。同时，快船队还有一个只防库里不防球的教练泰伦卢。所以说，快船队当他真正咬起来，当快船队的健康不再是一个重大的问题的时候，快船队在西部是具有一定战斗力的。即便目前这支快船队他没有莱昂纳德，在保罗乔治的率领下，保罗乔治可以说是攻防兼备的。保罗乔治主要的问题还是在于他处理球能力不行，比如说他的运球啊，稍微差点意思，他的组织能力稍微差点意思。但是保罗乔治的抢断、保罗乔治的防守以及保罗乔治的3分、保罗乔治的强杀，这些都不是问题。所以说，保罗乔治就非常有机会借今年没有莱昂纳德的这个千载难逢的良机，是不是争取冲击一下今年的一阵也说不定。而且，如果我要是勇士队的话，我最不希望的就是过早的遇到快船队。遇到快船队，我尽管过了他，我也得脱层皮，这是我之前就说到的一个结果。同时，勇士队像打快船队那天也是非常的难打，比如说库里必须得拿出来第一节就把弦上满了，9投9中25分的那种表现，最后才能险胜快船队。所以说，咱们仔细一看，勇士今年势不可挡，打了这么多对手。其中包括东部第1的公牛队，但是打到目前为止最难打的其实还是快船队。所以说，一旦快船队在季后赛他要是迎来了莱昂纳德突然间的复出，那这支快船队那不得不说就是这个赛季的搅局者。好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是张秋实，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加关注。